如果说你想找个同时拥有冰川、森林、高山、草地、戈壁、湿地、河流、荒漠、绿洲于一身的小城市，躺平旅居生活一段时间，那么这个冷门小城可能是你为数不多的选择之一。我甚至于可以这么说，这里除了大海，其他的风景都能找到，能够满足你对大自然景观的一切幻想。更重要的是，这里虽然地处大西北，但生活起来却十分便捷，并且物价也是十分之低，5块钱就能吃上一碗带肉的面，10块钱就能让你吃撑的走不动道。很多蔬菜都是10块钱一大兜，吃1个星期完全不是问题，因为这里还是全国第4大蔬菜供应基地。而这里不光蔬菜瓜果便宜，租房买房也是一样便宜，不到10万块就能买套2室1厅的房子，而租房也不过500-600块钱一个月，可以说性价比非常之高了。但是呢，这个小城市却又十分小众，甚至于可以说在互联网上几乎没有什么存在感。那么今天这条视频 UP 主就给大家汇报一下我对这个小城市的考察结果。大家好，我是正在考察低成本宜居小城的反卷规划师，而我们这次考察的城市则是位于甘肃省的张掖市。虽然说张掖这里十分冷门，但是历史却十分悠久。在西汉的时候，骠骑大将军霍去病翻越祁连山和胭脂山，大败匈奴之后，汉昭帝就在这里设立了张掖郡，至今已经有了2000多年的历史。而张掖也是古时候丝绸之路上的核心区域，来往的商贸驼队在这里交易，各个区域的文化也在这里交流融合，也逐渐的成为了历代王朝在西北地区的经济文化中心。而经历1000年的沉淀之后，张掖依然是河西走廊上的核心城市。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先从住这个方面来了解这座千年古城。在我没有来到这里之前，我一直以为张掖的房价会特别的贵，但是到了这里考察之后，我才发现这里不管是租房还是住房都非常便宜，有些房子呢不到10万块钱就能买到，房间呢也很板正，而且水电燃气网络也都是通的，直接就能住，甚至于有些屋子的窗户外面就能看到远处连绵不绝的祁连山脉，这种感觉真的很震撼，也让我想到了一句诗：不望祁连山顶雪，错将张掖当江南。这种孤寂的感觉仿佛一下子就将你拉回了1000年之前，只有你到了这里才能够感受到。咱们话说回来啊，我和中介聊天的时候得知，在张掖这样几万块的房子还有很多，但是呢大部分都在10到20万这个区间，因为这边的平均房价也就3-4千块钱，再贵呢也贵不到哪里去。而鹤岗的房价才3100块左右，这里的房价基本上和鹤岗差不多了。确实，我认为这种房价才是小城市人们能住得起的价格，不知道大家觉得是不是这样呢？对了，这里还有个冷知识，张掖的冬季还有供暖的哦，但是我认为这里的夏天才是 YYDS， 因为海拔2800米的这里，夏季非但不热，反而有一种别样的清新感，非常的舒适。当我考察完这里的房子之后呢，我就到小区周围准备好好的考察一下这里的生活基础服务情况。因为我过来这边的时候就在思考一个事情，就是张掖这边这么远，会不会有很多基础服务跟不上呢？比如像网购、收发快递这些会不会很不方便？因为咱们大部分网购的时候都不会注意，像甘肃以及新疆、西藏、内蒙古、宁夏、青海这6个省通常是被列为不包邮的偏远地区，而原因嘛，主要是因为地理位置过于偏远，运输成本太高所导致的。而收发快递呢，则是和我们的躺平旅居的舒适程度息息相关，所以呢，这里的快递收发情况也是我这次考察的重点。当我找到小区楼下的快递点的时候，就被里边堆满的快递所震惊，这么多快递，似乎和我想象的不太一样啊。和快递站的老板沟通过之后，我才知道，早在几年前，张掖这边都已经包邮了。而接下来呢，我又去了周边的菜市场考察了一圈，发现这边的蔬菜瓜果不光齐全，而且价格也十分便宜，果然是全国第4的蔬菜供应基地，名不虚传。而且这里的蔬菜瓜果不但价格便宜，质量还非常高，不光果肉饱满，而且个头还特别大。相信大家从我的视频中也应该能够看出来，我自己在考察的过程中也是忍不住的买了一兜又一兜，因为这儿的蔬菜水果实在是太便宜了，这种购物欲真的是王八退房憋不住了。我估计如果我自己在这边做饭，1个月连200块都花不到。如果说你刚好喜欢做菜的话，那么这个地方简直就是为你量身定制的躺平乌托邦。那么这个时候呢，问题来了，什么样的交通工具才是我们在这个小城出行买菜的最佳解决方案呢？知道的请回答。没错，一定是一辆2手电动车。听懂掌声。咱们话说回来，这个地方最让我向往的还是这里9种景观合一的震撼感。因为这里不但有巍峨的祁连雪山，还有一望无际的沙漠，广阔无垠的戈壁滩，秀美的湿地，苍茫的草原，雄伟壮丽的峡谷，古老的冰川，葱郁的绿洲，以及高山森林。可以说，在我考察这100多个城市中，没有任何一个城市能够替代它。祁连山脉阻挡了沙漠的侵袭，为这里保住了生存的土壤，而高原的冰川融水则是孕育了黑河等多条河流，为这里带来了生命的源泉。而这些河流的中下游则是诞生了绿洲草原，为人们在这里繁衍生息提供了原始的养料沃土。再加上这里地势平坦，光照充足，最终形成了独一无二的生态环境，滋养着一代又一代的人们。实话实说，这9种景色合一的那种感官冲击，只有你亲自在这里生活才能够感受得到。如果大家想要逃离都市生活的藩篱，
那么这个地方或许可以成为你的一个灵魂栖息地。当然啦，可能会有人觉得这些景观离我们生活的张掖市区实在是太远了，也不是说天天都能看到的。那么如果我们直接住在风景之中，不知阁下又该如何面对呢？张掖国家湿地公园就在我们住宿位置的对面，只需过个马路就能进到湿地公园里边，这也算是住在风景之中吧。公园内呢，不但有清澈的湖泊以及成片的湿地芦苇荡，而且呢还栖息了不少的鸟类，而半城芦苇的自然景观也一扫我旅途的劳顿。有那么一瞬间我仿佛是去到了千里之外的江南水乡，真的是非常有趣。而这片湿地呢，则是由全国第2大内陆河黑河孕育而成。这里有个冷知识黑河还有一个名字叫做弱水，没错，就是《红楼梦》里面弱水三千，我只取一瓢饮的弱水。而这宜人的气候条件和优良的生态环境，也赋予了这戈壁中的绿洲一种独特的魅力，让人不由得心生向往。那么接下来呢，我们一起走出城区，带着大家了解不一样的张掖市。一旦我们从城区出来之后，这里的景色就立马的从江南水乡的温婉转为了大西北那种独有的野蛮和沧桑。看着一望无际的沙漠，好似唤醒了我基因中的那种金戈铁马的大漠豪情。自己手握的方向盘呢，也好像是变成了战马的缰绳。我自己呢，也成为了战无不胜的大将军。不过我也不知道古代有没有光头的将军呢。而后呢，我则是来到了被美国国家地理杂志评为世界10大奇迹地理奇观之一的七彩丹霞。这里的丹霞不但造型丰富，而且面积也是非常的广阔，并且上面没有任何的植被覆盖，就是大地最本来的面貌。各种各样的颜色如同画布一般展现在你的眼前，给你非常强烈的视觉冲击感。而除了丹霞地貌之外，这里还有各种各样的文化景点，比如像亚洲最大的室内木胎泥塑大佛寺，亚洲第1大皇家马场的山丹军马场，中国的科罗拉大峡谷，张掖平山湖大峡谷等等各种各样的文化景观多到根本逛不完。如果在这边长期旅居生活的话，一定不会觉得无聊，因为这里的大自然就是你最好的朋友。而我呢，在张掖这边考察一圈之后，也是越发的理解那句话，不到大西北不知天地之广阔。因为光甘肃省的东西直线距离都有1600到1700公里，就像是一条蜿蜒的巨龙横卧在我国的西北。这个距离呢，就相当于是从我国的北京一直到福建，也是让我大为震撼，也不得不感叹我国幅员之辽阔。或者呢，我换种说法，大家可能会感触更深一点。张掖呢，距离江浙沪地区直线距离有2100多公里，而离珠三角那边呢，则是有2200公里。好了，那么我们最后简单总结一下，张掖可以说是一座被严重低估的宝藏小城。这里不但历史文化悠久，底蕴深厚，而且还有各式各样的自然风光、人文风情，以及较低的房价和物价。最核心的还是这里没有大城市的喧嚣和压力，有的仅仅是慢悠悠的生活节奏和四季晴朗的天空。如果你刚好想找个这样的小城休息一段时间，那么张掖一定要进入你的躺平旅居城市名单。好了，视频的最后呢，再和新老糖友们汇报下 UP 主后续的视频更新规划。如果你也对低成本反内卷的菲尔生活方式感兴趣，不妨长按点赞关注一下 UP 主，或许我的视频能帮你找到适合自己的生活方式。